圣经的预言告诉我们，就在我们这个世界历史的帷幕即将落下之前，会有一个最后的响彻全球的警告。可以说，这是一个关乎到我们每一个人永恒命运的关键时刻。你看这节经文，它预示着在最后的时刻，会有一个带着巨大权柄的信息要发出来，它的荣光将会照亮整个地球。这可不单单是一条信息，它是来自天上的最后一道光芒，要穿透这世上所有的黑暗。紧接着，一个更直接的声音从天上传来，听起来既慈悲又紧迫。他在呼喊说：“我的民哪，你们要从那城出来，免得与他一同有罪，受他所受的灾殃。”这听起来就像是一个非常紧急的撤离命令。好，那问题就来了，这个被称为巴比伦的城究竟指的是谁？为什么神自己的子民还会在里头，而且还必须得离开？这个问题它直接就触及到了整个人类历史最后那场大斗争的最核心的地方。对于这个强大的实体，预言其实已经宣告了它的最终结局。经文里毫不含糊地指出来，巴比伦最终一定会倾倒。那么巴比伦到底是什么呢？它其实并不是指一座地理上的城市，在预言当中，它象征的是所有那些已经堕落、跟世界联合，并且离弃了神纯正真理的宗教体系。预言里呢，把它的罪状列得清清楚楚。它践踏神的律法，反而把人的传统抬得高高的。它还跟政治权力勾结在一起，用权力去逼迫人们的信仰。甚至更可怕的是，他还接纳了招魂术那样的谎言。这么一来就等于给邪灵的影响力敞开了一扇大门，让最卑劣的罪恶都能披上一件神圣的宗教外衣。随着这场冲突一步步加剧，全世界的人都将被带到一个决定性的考验面前。到时候，每一个人都必须做出选择，来表明自己最终效忠的对象到底是谁。语言里描述了一个相当惊人的场面，地上的掌权者们会联合起来，颁布一道法令，叫众人无论大小贫富，自主的为奴的，都必须遵从一项由人设立的宗教制度，以此来表达他们的顺服。所以你看，这最后的忠诚大考验就聚焦在了一个非常关键的点上，直接就把人分成了两个完全对立的阵营。一边是接受神的印记，这代表你效忠的是创造主，而它的标志就是遵守神亲自设立的安息日。那另一边呢，就是受的印记，这就代表着你顺服的是人的权威，它的标志就是去遵守人自己设立的那个伪安息日。而这个选择的后果是极其严肃的。预言发出了严厉的警告，任何人如果选择了顺从人的法令，从而接受了兽的印记，那他将要承受神毫无怜悯的愤怒。当这条界限被清晰地划分出来之后，那些选择忠于神的人就不可避免地要开始面对来自整个世界的反对和逼迫。其实这一点也不让人意外，因为圣经早就明确地指出来了，凡是下定决心要在神的儿子耶稣基督里过敬虔生活的人，都将会遭受逼迫。这可以说是一个历史的必然。这种逼迫会以法律和政令的形式出现，而且还会一步一步的升级。一开始可能只是罚款和监禁，但随着冲突越来越激烈，那些坚守信仰的人会被放逐，甚至到最后会被直接宣判死刑。可是面对这一切，神的子民会采取一个坚定不移的立场。他们的回答自始至终都只有一个：请从圣经中指出我们的错误来。因为对他们来说，唯一的权威是神的话语，而不是人的法令。不过，就在人类的强权看起来达到顶峰的时候，一个神圣的反击运动也即将展开。这将会是决定地球上每一个人命运的最后时刻。这就好比福音工作开始的时候，由早雨圣灵的配将来播撒种子，
那么在工作结束的时候，也必然会有晚雨配降下来促成最后的收割。这是一股空前的神圣能力，会赋予神的仆人们力量，去完成那最后的工作。这绝对是历史最续系性的一幕了。一边，神的仆人脸上焕发着圣洁的光辉，把最后的警告传遍世界，同时还会有神迹奇事伴随着他们。但同时，撒旦也会施行他那些迷惑人的奇事，甚至在众人面前叫火从天上降下来，整个世界都将被撼动，没有人能够置身事外。尽管要面对来自全世界的联合反对，但结果却会是惊人的。成千上万真心寻求真理的人将会响应这个最后的呼召，他们会挣脱一切的捆绑，无论是家庭的牵连，还是教会的关系，因为他们把真理看得比这世上的一切都更加宝贵。他们会毅然决然地从那些堕落的体系中走出来，选择站在神这一边。我们看到世界历史的脚步正在飞快地走向终点。这个最后的警告可以说已经发出去了。那么现在真正的问题已经不是说哪边人多哪边人少，真正的问题是谁站在了真理这一边。当这个最终的警告传遍整个世界的时候，人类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